今天有个开庭的车主来这边做一个刹车检查，他说他的声音非常大声。那经过我的检查后，我发现那个声音是正常的，因为他选择的碟盘是全打洞的，跟这个一样。有没有看到它的碟盘全部都是洞？有。那像这种碟盘形式啊，它就会造成你的声音比较大声。所谓的惨叫声就是这样造成的。那如果说你真的不喜欢这个声音，你可以选择这种全划线的。这种虽然没有那么帅，但是声音真的小很多。所以说看自己的需求啦，打洞散热当然比较好，但是声音会比较大。那划线的呢，我是觉得比较适合通勤代步用。如果说你有刹车上的需求有问题，都可以跟我联络。我是阮沙阿翔，拜拜。